车子开着开着，路旁大约2层楼高的铁架突然倒了下来，车子如果再开快1秒钟，就会刚好被击中。从通霄往苑里，那个苑里渔港这里这样，有下很大，我停在那里停很久。回到现场直击，在这样的强风之下，机车都骑不稳。这里是苗栗县苑里渔港的周边，原本海风就非常强，加上又有台风接近，刮起了6级阵风，把沿路几十面的帆布吹得狂飘，甚至连帆布架都给吹到散掉了。驾驶人开在帆布铁架正中，车子左飘右移，今仔日风真透，开甲心惊惊，可是又能怎么闪躲？好像他们都有请人员去协助了，先把它移旁边。原来是当地的庙宇包公坛举办了庙会活动，架设告示布条。不过这2天风势突然转大了，庙方人员又往南部进香去了，无法及时完善处理。庙方回应，如果造成人员受伤或者车辆受损，一定会负起赔偿的责任，也会尽快将帆布架拆除，免得台风来袭时造成意外。民视新闻邱俊超苗栗报道。